而提到旅游，还要来看到杜拜今天上演了一场精彩的烟火秀。原来是一家6星级的豪华度假饭店，为了吸引客人，砸下重金请来了凯利米洛等巨星站台和演唱，而精彩的烟火秀更是令人惊叹连连。火树银花，气势磅礴，整座人工棕榈岛被照亮的有如白昼一般。整座度假饭店仿佛就像是一座色彩缤纷的童话世界，美得让人惊艳，号称连外太空都可以清楚欣赏到。除了美轮美奂的烟火秀之外，还有精彩的歌舞表演。饭店砸重金放烟火，并请大牌艺人站台表演，在不景气声中演出酬劳毫不吝啬。澳大利亚巨星凯利米洛压轴演出。据说这家度假饭店开出1亿3000万新台币天价的酬劳，劳驾这位超级巨星献出中东的处女秀。此外，维京集团总裁布朗森以及好莱坞演技派大哥大劳勃迪尼洛也是座上嘉宾。What did you think of the fireworks? Oh, it was great. It was great. Was it a good evening? Oh yeah, it was a great production. Great. 耗资450亿台币新建的亚特兰提斯度假饭店，今年9月开幕，一共有1500多间客房，一晚要价台币75万。这次砸下将近7亿招商，手笔之大令人折舌。国外中心刘永伟编译。